今朝若是同林雪，此生也算共白头。哎呀，来，妹妹你坐船头，共渡岸上走，恩恩爱爱，前程荡悠悠。哎呀，小妹妹，我坐船头啊，哥哥你在岸上走。这会儿室外气温是-6°。我的油表灯亮了，也不知道这场雪会下多大，咱们先去把汽油补满，然后找个地方去露营吧。下雪天露营特别有感觉。这场雪就很难再融化了，彻底进入冬季。你看看这个本地车辆下雪了还飙那么快。加完了还送一瓶玻璃水，送了一个纸抽，给你们看个好玩的。看我们这玻璃水是不是有点夸张，冬季-40°，啥意思？看明白没？一定要考虑极寒，要不然这玻璃水喷都喷不出来。今天早上直播的时候路过这地方，看到了一个房车停在我跟前，应该是小爱的，小爱同学，咱们停他跟前逗逗他。他不是经常有人敲他门吗？这回咱们也敲他门。打着火呢，哎，还想敲你门呢。哇塞，你好你好，你肯定不认识我。你是谁啊？我是你的粉丝啊。不相信。真的，小爱，快帮你拎水，要不然的话显得不热情。是啊，我邀请你去我再住一宿吧。哇，看看，朋友们，你看这是谁？小爱美女。哇塞，这个好救援呢。那我的车不怕陷了？陷啥？我刚才还想敲你门说能帮帮我吗，我的车坏了。我帮你拉。是，没事没事，放心好。我帮你拉车。好，感觉我充不上电了。咋的了？车子充不上电，是电压不够吧？等一下，你踩下油门就好了。好，你叫于狒狒是不是？我开驾驶。你叫于狒狒吧？哎呀，跟我们家的狗一样，都是雪人。我看一下现在充了没有，它可能电池用不上了。你是三元离的吗？对，你看一下，它不充电。好好，我帮忙看一下。哎，它这里不充电了。那你拿到我那边，再用那个，那充220伏的电，你看你能充吗？我家里客栈肯定有，你去开到我那边去，然后用它激活一下。我怀疑是太冷了，电压不够，对那个隔离器的事儿。隔离，于飞飞，
太冷了，隔离器就不好用了。因为有狗，所以不方便请你上去啊。没事，我不上去了。于菲菲，他是叫于菲菲吧？那我还想等着老狼的来的时候，我别等他了，他现在已完蛋了。菲菲，你盼住了？他彻底废了，用大量的话，他这下彻底废了。那你开到我那边去吧。我等一下晚一点过去吧。那也行，晚一点过去，然后开到我那边去充个电啊，然后晚上请你吃个饭。不吃饭，晚上不吃饭，我减肥。那中午请你吃个饭。中午我直播嘛。啊，我边吃边播嘛。不好，为啥不好？你客气了，真的。我准备在这里坐这里搞个火锅吃，你要不要跟我吃算了？你要搞火锅吃在这里啊？那你不先充电了，晚上再充电。现在不是下雪吗？他们没有，南方人没见过雪。你要搞那也行，那我去给你拿点羊肉吧，我有羊肉。我就在这里吃个火锅多好啊！行，那太好了，我得请你吃个饭，你大老远来的。哎呀，等狼哥来了再吃吧。他来不了了，他彻底废了。他肯定会来的，如果他不来，我们就把他给送到小爱，你这个车牌照咋是蒙毅啊？因为我老公是呼伦贝尔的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他是呼伦贝尔哪里？就呼伦贝尔海拉尔的。哎呦我天哪，你都已经嫁人了。对啊，我老公是蒙毅的，所以我上了个。哎，我都来晚了。没有来晚，没有来晚，随时可以没有老公。看来你的老公只是这辆摩托车，我猜对了，真好，终身的。薅的。啊？薅的。薅的啊？薅终身的。这个车架子是那个湖南那个。对。小安。对。跟那个1799那个是一模一样的。对。想请小爱吃饭，他说他要直播看雪，带粉丝们看雪，那我陪他在这吃火锅吧，我回家去弄点东西来，家里面还有羊肉卷。哦，看看咱们这个零下46的玻璃水好不好用，照样喷出来，对不对朋友们？极寒天气就要极寒的装备啊，连车子都要特殊的加一点不一样的科技狠活。咱们羊肉卷选完了，还买了东北酸菜，买了大骨头，这是雪的羊肉卷，然后呢偷偷的拿出了一点点给我女儿留一点，因为这是正宗的呼伦贝尔羊肉，恐怕本地买的也没有这么好，这是从海拉尔那边丢过来的，这些留给小爱吃，那些留给我闺女。这么说小爱不会生气吧，她买了个大肘子，大肘子留着晚上给小爱炖了，让她晚上去我家里吃。咱们去对面有蜜雪冰城，估计他不能喝酒，给他买两个饮品吧。土著，我是土飞猿。本地土著来了。哎呀！哎呀，我跟你讲哦，冬天的时候是不是开着我的摩托车可以去漂移？漂移。来，先来一杯蓝莓的。蜜雪冰城。暖暖身子。哇哦，看到没有？哎呦，认识漠河土著真好。漠河土著。小爱，我给你必须给你安排酸菜，小爱。小爱，必须有酸菜吃火锅。必须要有酸菜是吧？对，还得有这个羊肉卷，还有大骨头。带了多少东西过来的？不是要请你吃，你又不肯去。哎，我过度热情吧，没事献殷勤，你又觉得是不是？没事。发展太快。献殷勤没关系啊，可以献殷勤的。我要感谢你啊，小爱。感谢我啥？因为我们所有的薅羊毛都是从你那里学来的。啊？怎么可能？真的，那个360就是你介绍给狼哥，狼哥介绍给我的。雪落纷纷，恍然无惊，兄弟们何等意境啊！在这个大雪初夏的季节，在中国最北，跟一湖南美女吃火锅啊，哎呀，搞得我都
心里美美的。心里美滋滋的。啥也不说了，这就是户外生活的好处，到处都是朋友。哇哦，太爽了！你叫简单啊，你叫简单。哎呀，这么丰富还简单？你再说。放点盐，放点鸡精，搞里头应该就能吃了。好，户外比较简单啊。来，来干杯！干杯！欢迎小爱，新年快乐，生意兴隆。Happy 早生贵子，好，早生新婚快乐，好，新婚快乐。把小爱的车安顿下来了，让他好好充充电。天冷了，靠行车充电了，肯定是顶不住。到我客栈门口，给他接上电。正在屋子里剪视频呢，完了我也要剪视频了，争取不断更吧。